现在比较希望 FlyGo 卡的新物理可以不要那么鸟，我撑着不办就是在等。好，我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银行它有它的行销资源，那它现在行销资源主要都是用在卡片的回馈上面。好，那它自己本身的新物理就不会那么好，就是你没有办法，就是鱼与熊掌不可以兼得嘛，你不可能这个也要好那个也好。就好像刚刚有人问说，为什么华南爱网购生活卡它就是没有新户手环，因为它的新户手环就是给你5%了。那 FlyGo 卡也是一样，好，它给你的就是国内 1.2 海外 2.8， 机票5%， 5%， 好，机票5%不是5%，机票5%，它给你的就是实质的现金回馈了，它就不会再给你什么比较好的手串，因为毕竟它就没有钱了嘛，没有成本这样子。